中心综合报道，这火速克暴龙的比赛靠住艾琳顿 WAYNEELLINGTON， 在中场前 0.4 秒底线切入放进绝杀球，中场热火以90-89险胜暴龙，拿下五连胜。艾琳顿前美联社背靠背出战的暴龙今天少了当家主控诺利 Kyle Lowry， 不过比赛开局仍仅咬住比分。热火怀特塞德 Hassan Whiteside 与艾德巴瑞 BAMADBBAYO 在禁区给暴龙带来极大压力，两人上半场都抓下9篮板，带领热火半场打完151-41，取得双位数领先。进入关键第四节，暴龙一哥德罗森 Demar DeRozan 跳出来接管比赛，连续命中三分球，帮助暴龙持续追进比分，并在最后三秒钟时放进逆转球，让暴龙领先一分。不过热火艾琳顿在最后一波进攻接获传球，从底线切入，在中场前 0.3 秒放进绝杀球，中场热火以90-89险胜暴龙，拿下五连胜，也终止了暴龙近期的五连胜。热火今天共三人缴出双十成绩，卓吉奇 GORANDRAGIC 贡献24分12篮板4助攻，怀特塞德13分15篮板2火锅，艾德巴约也有16分15篮板演出。暴龙一哥德罗森攻下全场最高25分4篮板6助攻。D 莱特 BELONWRIGHT 则有13分7篮板4助攻的成绩。怀特塞德今日美国